大家好，我是根基。那么有了视频整体的框架和初稿后，就需要很多小的细节来让视频从一个毛坯房变成一个精装房。视频精装的过程中，怎么能少得了 BGM、音效和 UP 主最必备的一键三连呢？没错，就是和同学同款的那个可以点击的一键三连按钮。那么 B 姐也在努力的让大家在精装视频的过程中轻松一点点。下面我来教大家如何装修自己的视频。第一个功能呢，叫做百大曲库。这时候已经制作好了一段视频，准备为它注入灵魂，准备一段恰到好处的 BGM。那么我们点击音频，点击音乐库。面对浩瀚的音乐库，一首一首的试听宛如大海捞针。就在这时候，你就看到了百大 UP 这个分区。点进去根本抑制不住自己内心的兴奋，因为每首歌曲下面都有标注这首 BGM 是哪个 UP 主经常使用的。只需要点击使用，就可以 get 到和自己喜欢的 UP 主的同款 BGM， 再也不会一边播放着视频，一边拿着耳机听歌识曲的那种狼狈了，一步到位。那么第二个核心功能呢，是音效库。这时候又做好了一段视频，但还有一些视频片段需要添加音效，那么点击音效，在音效库中的分类一目了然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的音效去对应的分类里面查找。那么音效库呢，还支持搜索音效，只需要动动手指输入花园宝宝，这样花园宝宝所有的宝宝之歌就会全部呈现出来了。第三个是一键三连。作为一款为 UP 主量身打造的剪辑软件，一键三连必须得有排面。B 姐呢，在视频剪辑区添加了一键三连的专属按钮，只需要点击它们，就可以在自己的视频中快捷添加一键三连特效了。三连会让视频得到更多的推荐，因此呢，适当的引导非常重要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这里添加一键三连特效的视频时长必须要在30秒以上哦。直接使用 B 姐上传视频就可以看到它了。当你了解了这些实用功能呢，你就可以去 B 姐里面试一试。那么就让我们期待接下来的功能吧。